给大家看一下细节啊，毛鸡蛋的。要的这2个是比较没长毛的，这个是长毛的啊，就是它的，这应该是它的嘴。给大家看一下我咬开的样子，这已经是小鸡了啊。Hello， 大家好，我是郝威，欢迎大家来到郝威的频道。录制这条视频的时候啊，是在2022年的12月17号星期六，也是郝威在北京市房山区瑞雪春堂往南一点的这个村子里面确诊的第7天，发病以来的第9天。我是在12月9号的时候开始有这个症状的哦。有症状的初期呢，是先感到冷，回来之后盖住被子之后呢，全身发热、冒汗等等的啊。沿路上呢有非常多的症状，大家可以看我往期的视频，可以去了解更多。此时此刻的症状的话，像是之前说眼窝子疼啊，也现在不疼了，食欲丧失、味蕾丧失，现在已经都好了。目前为止腰也不酸了，就只有流一点点的鼻涕，以及呢喉咙咳嗽。今天的状况的话，就是主要就是咳嗽了。在前几天啊会咳嗽流鼻水的时候呢，都没有痰啊，那时候会咳的比较频繁，现在的话咳的比较少，但是一咳的话都会有痰，大概就是这样子。好，我是在昨天啊，2020年的12月16号星期五的时候呢，做了核酸检测，第一次是在12月11，第二次是在12月16，2次都是阳性的。我预计会在2022年的12月18号星期日，也就是明天的中午，我会再做一次核酸，看看我在明天的时候确诊的第8天，发病的第10天，看看我是不是会反阴啊哦，大概就是这样子。目前为止，大家可以看到我的精神头其实还不错哦，也不太有什么样的症状了。我觉得我到现在的话，也可以慢慢的开始喝咖啡了啊。这边跟网友们稍微提醒一下哦，如果你平时有喝咖啡的习惯的话呢，就是你在生病感冒的一开始最好是少喝一点咖啡，因为咖啡容易脱水，所以呢，你要是前期你一直喝咖啡的话呢，可能会影响到你的病情的复愈吧。啊，那我现在的话应该是可以开始喝咖啡了，我感觉应该已经是应该已经健康了啦，好吧？那今天这期视频的话，一样带大家吃好吃的。现在大家看到这是我的晚饭，这是阿克苏苹果，大概是300克吧，6块钱1斤的样子啊。牛奶大包的240毫升的，北方喜欢吃的炒饼哦，路边摊大哥他们家的炒饼，加1颗蒜头。额外我又要了一个毛鸡蛋，1、2、3个毛鸡蛋的话是6块人民币。给大家看一下细节啊，毛鸡蛋的。要的这2个是比较没长毛的，这个是长毛的啊。这应该是它的嘴，看起来不错吧？给大家看一下我晚饭啊，是不是一个炒饼，一个毛鸡蛋，看起来不错吧？来，我们先来尝尝看毛鸡蛋哦。给大家看一下我咬开的样子，这已经是小鸡了，但是它这个做的比较久一点，整个味道来说的话，比较不会的那么臭。这一块的话，完全都是整只鸡了啊。还没孵化的小鸡，因为它这是油煎的，煎得非常久了，所以呢不会有那种鸡的毛卡牙缝的那种感觉，这种是没有了。但你如果是说用煮的，没有煎过，不加油的那种的，味道就非常重了，就会有那种鸡臭味，会有卡毛、卡牙齿的那种感觉，那个口感是没办法接受的。那一般来说，我在大陆这边吃这个毛鸡蛋的经验相对少啦，我这应该是第2次吃毛鸡蛋。这主要还是吃它的调味啦，因为它把调味调得很重。我也是就是探店嘛，品尝给大家看看大概是怎么样子，跟大家描述一下那味道而已。其实我平时也不爱吃啊。毛鸡蛋第2个，看一下啊，这就跟普通的鸡蛋没什么两样了啊。毛鸡蛋它有分熟一点的跟生一点的，生一点的话，它就是整颗蛋看起来会比较像是就是匀匀的淡黄色的啊，它已经有形成胚胎的样子。熟一点呢，就是刚刚那种整只鸡的形状都出来了，都可以看得到毛了，鸡架子、鸡爪子都已经成型的那种，就感觉再过几天它就出生的那种的，就是刚刚第1颗的啊。那一颗吃起来的话是有一点有吃鸡架的感觉，就是有咬骨头的感觉。那这个的话就是基本上就吃蛋的感觉了啊。
一颗2块人民币。来吃一下炒饼吧，这是外面的那种大饼啊，烙好之后呢，把它切成丝，切成丝就当做那个炒饭啊、炒面啊那种的主食来炒，这就是炒饼。阿哥家做的这个炒饼的味道其实还可以，因为他做的这个炒饼的话，相对来说比较湿一点，有的那种太干的话，就是很难咬的。再来一个毛鸡蛋，哇，这颗味道就重一点了，这颗比较没有煎的那么的油，就有那种腥的感觉啊。把鸡蛋给吃了吧。哇，今天我点的这炒饼是加辣的啊。炒饼哦，吃起来的口感就是粉粉糯糯的。我之前跟大家说，因为我觉得炒饼很干，我不太喜欢吃炒饼，也不喜欢这种口感的，因为它这个相对来说比较干一点，不像那个炒面非常滑。有没有？这个就是饼。饼就是饼。今天之所以吃饼，主要就是应观众要求，之后的话应该就比较不会吃了，还不如多吃炒面跟炒饭，对吧？今天这个有点辣，我不知道这个蒜头能不能吃得掉。洋葱，哇！尝一个蒜啊！哦，好辣，又辣又呛。吃个苹果啊！但是阿克苏好像是一个新疆的地名。苹果非常甜。里面是有糖心的，刚好解我的辣味。干辣椒、蒜头，哇，超大口！你看这么多，很烫，吹一吹。来一小口蒜。再来一小口蒜，舒服。哇，今天吃这样有点多，多加3个毛蛋，蒜头，最后一个把它吃掉了。哇，哎，这么大口啊！有点饱了，还有1/6。啊，有点辣，最后一口把它吃完了啊！吃完了。这苹果好大颗，苹果超甜。苹果吃完了，上次那箱牛奶喝完了，这是买的这个是，这不是百利包，这个叫无菌枕。240毫升牛奶把它喝完啊！喝完了，刚刚吃的怎么样子？大家应该都可以很明显的感受出来了。啊，我觉得我现在目前是快好了，也没有太多的一些严重的地方啊，影响到我生活的地方也还好。只要觉得有点累，我就去睡觉了。
大概就这样子。那现在来跟大家稍微简单的聊一下，就是在确诊的第6天跟确诊第5天，网友给我的回复好啦。有网友回：好 A 的嗓子有没有很疼，像吞刀片一样？没有，我的就是病情一直以来都是喉咙都不疼的啊。然后有网友说吃辣出汗逼出病毒节奏吗？我蛮喜欢，就是透过吃辣，但是没有很辣啦哦，就是微微的辣，然后让身体稍微有点出汗的那种感觉，我觉得很舒服。推塔好会玩什么游戏？我以前高中、大学的时候会玩那个进场之野望啊，后来很多人就不玩信长了，大家都去玩那个英雄联盟了。英雄联盟我就没玩了啊。再来是，你是常住在村子里，还是来这儿避难的？我在房山这边，就是之前开店开一段时间，然后后来把店关了之后，我想的就是房山这边租房子也比较便宜啊，然后就在这边租了一个房子，在村里的这个出租屋呢，850一个月哦，带宽带的啊。价格还蛮划算的，所以你说是不是来这边避难的？我不知道，感觉好 A 每次都吃的很多，但是不胖。其实我最近生病的这种状况的话，一天基本上就吃1餐，大部分时间都是在休息，所以呢也不胖是正常的啦。那这期视频就简单跟大家分享到这边，喜欢好 A 的小伙伴，你可以帮好 A 点个赞。你如果还想看到好 A 持续的更新的话呢，你可以关注我。祝大家平安顺心，祝大家好吃饭。我是好 A，感谢你的收看，期待你的留言，明天见，拜拜。